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磊瑶妈妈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给大家分享的就是这本《宝贝，为什么生病时要这样做》。有一个小女孩，她很爱笑，这2天却有点不一样了，没有精神，很疲倦，没有耐心，很爱哭，没有笑容，很烦躁。他到底怎么啦？他生病了，他感觉很难受，他需要好好休息。小鹅静静地陪伴着他，给他按按小手，给他揉揉小肚子，给他捏捏小脚丫，按一按，揉一揉，捏一捏之后，他感觉舒服多了。翻个身，他安静地进入了梦乡。小鹅轻轻地拉上窗帘，悄悄地离开卧室。生病时多喝米粥，吃蔬菜，能补充营养，恢复体力。注意用火安全。睡一觉感觉好多了。香喷喷的米粥熬好了，米粥真好喝呀，暖暖的，很舒服。生病时吃简单好消化的食物，可以迅速给身体里的小精灵补充能量，让他们充满战斗力，把病邪小坏蛋赶走。生病时，身体里的小精灵不喜欢吃什么呢？我们讨厌难以消化的食物，生冷的食物，各种零食。生病时要好好睡觉，好好吃饭，不吃零食。你猜还要做什么呢？还要笑一笑。可是我好像少了笑的力气。生病时要让眼睛好好休息。要一直闭着眼睛吗？要少看动画片，少玩电子产品，不要让眼睛太疲劳。可是我只是咳嗽，眼睛没有生病呀。五脏六腑的精气上承到眼睛，眼睛得到滋养，才能看清楚外界的事物。长时间看动画片、玩电子产品时，会让眼睛疲劳，也会让五脏六腑的小精灵疲惫，不利于身体的恢复。我们一起听故事吧，这样眼睛就不会疲惫了。时间一点一滴地过去，好好休息果真能帮助到他。他咳嗽的次数减少了，笑容也变多了。小鹅，我口渴了，想喝一杯甜甜的饮料。不行不行，饮料不能帮助你。生病时要喝温开水。如果一直口渴，可以喝米汤补充津液，还能养胃气。小女孩一溜烟地跑进了厨房，舀起一碗米汤，她实在太口渴了。小狗把一个大盒子拿到客厅来，有棒棒糖、奶油蛋糕，还有薯片和巧克力。我不吃，我不吃。生病时要吃容易消化的食物，好好爱护身体里的小精灵，让身体快快恢复。零食很难被身体消化，小精灵需要花很多力气才能把它们排出体外。小精灵的能量不足，身体就恢复得慢了。听从小鹅的建议，小女孩好好休息，几天后又变成爱笑的小女孩了。因为她的病好了。小鹅，小鹅，我的病好了，我们可以去吃大餐，去游乐园玩了。不行不行，因为我不希望过段时间你又生病。为什么呢？我不要再生病了。病好后，身体的抵抗力还很弱，我们需要再静养1周。如果病好后我们没有好好休息，抵抗力不足，很容易又生病的。吃简单健康的食物，到大自然做户外运动，晒晒太阳，散散步，可
可以增强体质，少生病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呢为大家带来的这个中医里的为什么就跟你分享到这儿啦。那么小朋友们，你们就知道如果自己生病的时候你该怎么做了，一定要听小鹅的话哟。我们下期的绘本故事时间再见吧。